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看财经急诊室，我是千涵。今天邀请到万通国际一位名誉分析师，老师好。哎，千涵好，各位同学大家好。昨天台股受到美股重挫冲击，有稍微小跌了一下。对，那这时候无线耳机股好像有重启涨势的趋势哦，老师怎么看呢？我想在最近这两天呢，毕竟美股的一个部分是形成比较大幅度的一个压回啊，那等于说哦，今天的一个台股当然的话也难免哈，受到这个美股大跌的这个干扰哈，形成一个开低走低的一个态势。那毕竟我想在今天针对哈一些相关的一些全职个股，我想包括像股王大力光，甚至包括像这个全职龙头哈，这个台积电的一个部分哈，再做一个全职股的一个休息。那当然的话，哦，这个全职股在这个休息这个当下，当然的话也提供给一些哦相对的一些哦绩优的一些中小型一些成长个股哈，哦，提供给他们哈，哦，这个表现的一个空间哈，哦。那尤其在这个阶段点呢，有特别针对哈，哦，近期哈，哦，股价已经经过一段时间哦整理的这个哦所谓的 TWS 的哦，这就是真无线蓝牙真无线耳机的一些相关概念个股哈，哦，在近期已经股价已经过休息，然后短线上也都形成这个买点需要产生。那当然的话，这些相关这样个股也相当值得我们说观众朋友们，你在这个阶段点来做到它密切的一个留意。那毕竟我想针对这个TWS 就是这个真无线蓝牙耳机的一个部分，我想这个会引起这个风潮，当然的话还是受到这个三年前这个美国这个苹果推出这个 AirPod 的一个后续，那个 AirPod 推出的后续当然的话也造成全球的这个消费者趋之若鹜，那当然的话也造就所以的这个包括像这个蓝牙这个 5.0 版推出的一个后续，那等于说对一个实际上的一个无线耳机的一个部分它的一个整个一个效率功率都形成一个大幅度提升。那当然的话就是说在近期针对这个 TWS 真无线蓝牙耳机的一个部分，当然的话也形成一个全面性的一个形成一个风潮，大幅度炙热。那毕竟我想针对这个像这个 AirPod 的一个部分，等于说从去年它总的一个出货量来到这个2800万组的一个后续，到今年又已经成长到这个5200万组，等于说相对这个成长的一个幅度相大，快接近一倍的一个成长。那当然加上就是说以这个除了苹果，另外包括像是一些非屏阵营它一样推出这些相关的这些真无线耳机的这个部分，像去年的一个总出货量全球等于是已经来到这个5000万套，那延续到今年的话又成长到这个快接近9000万套到1亿套之多，那等于说这个成长幅度从去年成长到今年成长快接近一倍，那延续到明年至少都还有大概至少是快接近50%的一个幅度的一个成长。那当然的话正近期我想各位你都可以特别针对这些相关真无线耳机的一些相关供应链的一个厂商特别投给他们这个特别特别关爱的一个眼神哈。那我们不妨来看一下，就是包括以今天这个台股大盘当然的话受到这个美股昨天重挫道琼一跌了快接近500点，等于说形成一道直接跳空往下做拉回。那当然的话今天以目前来讲，像台积电的拉回这个3块钱全职个股透空出，那毕竟我想以今天这个台股拉回的一个弧度，相较于全球股市算是这个是相对的一个抗跌。那这个抗跌反而提供给各位趁这个大盘的一个压回你可以来做到上锁定，针对一些绩优个股来密切留意它的一个买点。那我们不妨看一下相关一些真无线耳机的一些相关概念个股，我想在近期就是说三大法人也形成一个连续性的一个买超，不管是说像这叫华通、瑞昱这个美绿这些相关一些声学研究的一些个股。那我们看一下实际上线图包括好像这个2313这个做 PCB 的这个 AirPod 的一个这个苹果 AirPod 的一个供应链的华通PCB 的一档个股，我想以华通近期的一个股价也经过一段时间修正，那等于说到昨天它也正式产生这个短多的一个买点讯号，在这个36.3块。那另外包括做这个蓝牙晶片的这个2379，像瑞昱，我想瑞昱来讲近期它的一个营收的一个部分持续性几乎每个月都在做一个叫改写它的一个历史新高，那等于说买点讯号也产生在这个233.5块，昨天正式买点做一个产生。那今天大盘
大跌，我想它依然形成一个逆势的一个收红，往上做一个贡献。那另外包括像这个升血研券这个2439瓶盖的这个美绿的一个部分，买点讯号一样在昨天做一个正式产生，今天一样做个续攻。那另外包括像这个6217这个中探针，我想它从今年度以来它这个产品线做这样调整，它调整转到这个无线的一个耳机的一个部分。那毕竟包括再从7月份到8月份连续2个月它的营收也创下它的一个历史新高，正是由亏转盈。那相对来讲在今天它也正式产生它的一个短多买点37.6块。那另外包括像这个4915的像自身，我想包括在今年下半年第三季到第四季营收的一个部分会形成连续2季的一个改写历史新高。那当然话到目前为止买点需要在前天产生也依然做一个持续性攻高。那往这个都可以提供给各位去做到它密切留意它的一个压回停顿买点。那另外包括最后一张这个6679的像这个做麦克风的一个裕泰的一个部分，我想它之前已经攻到历史新高137块钱之后，目前在形成叫修正拉回。那修正拉回当然话各位你就不要去做买进的一个动作，静待它下一趟买点需要产生哈，你来做一个买进的一个动作就 OK 哈。那毕竟针对这些不同的一些供应链厂商的一些个股哈，买卖点的一个讯号，我想我们都会在我们这个 Line at 哈，第一时间给各位做到一趟直接分享。那也请各位你都可以直接加入魏老师我们这个 Line at 哈，来掌握住这些相关个股的一个脉动。感谢老师的分析。那想要知道更多财经最新消息，可以加入老师的 Line at。那财经记者是，我们下次再见喽，拜拜。